周总，那晚上没发生什么，也不该发生什么。那你为什么吻我？我是臭流氓，行了吧？我想占你便宜。想占我便宜的人有很多，但我知道你不是他。你就把我当成他们吧。是我错了。你就尽管讨厌我吧。你是不是误会了？我说结婚才可以的意思。